日本夏天一定要做这些满满的仪式感。阿萨高牵牛花，阿吉赛绣球花，福林风铃，尤卡塔浴衣，神丝扇子，乌七蛙团扇，夏祭祭祭里夏季，哈纳比大会花火大会，金雕斯奎捞金鱼，塔纳巴塔七夕，宝蹦盂兰盆节，本奥道里盂兰盆舞，卡基高里刨冰，雅卡达布奈乌星船，哈塔鲁萤火虫，此优梅雨，塞米西古莱很多蝉一起鸣叫，发出阵雨声一般的蝉声。西卡西瓜，黑亚西丘卡冷面，烧面挂面。